哎、欸，在演了呢。我知道错了，这一次我不会作乱了。哎、欸，一定在演了。不要，一定在演了。哎呀，就跟你说在第二次。放出去！我要救他们。我的猴子、猴孙，他们都受伤了，我一定要保护他们。快点，让我出去！啊，你有没有听到？这是悟空第一次留下悔恨的脸。